我们在做 Google Meet 线上教学的时候，最难搞定的就是分享电子书的这个声音。那分享电子书的声音有很多种方法，那我们今天介绍的是最省成本的，也不用灌一些乱七八糟的声音的软体。我用的是这个 USB 的音效卡，这个是多少钱？台币30元，你去露天拍卖去搜寻 USB 的音效卡就可以找得到了。还要准备一条这条线，这个是3.5mm 的传输线，你看到它有几环？3.5mm 的3环，就是一样的。那我的想法就是说，将这个 USB 音效卡插入这一个笔记电脑，然后这个笔记电脑啊，就会有2个喇叭，因为这个音效卡它本身有麦克风进，还有那个喇叭出来，它就有2个喇叭。学生讲话出来的声音，仍然由这个原本的电脑的喇叭放出来。那电子书的声音呢，就由这个音效卡的喇叭放出来，它的喇叭再灌到它的麦克风，就产生一个回路进去了。电脑会有2个喇叭，学生的喇叭还是要由电脑内建的喇叭出来，电子书的声音要接一个回路，就这样串在一起，这样子串在一起。OK， 那如果现在不分享电子书了，我们现在要做那个老师自己讲话声音，那你就准备这个麦克风，这个就是3.5mm 的这个麦克风，就接到音效卡的这个麦克风上面，有一个麦克风的这个洞接上去，这样子。所以我们再简单的讲一下，老师讲话声音就接这个麦克风，3.5mm 的麦克风接到这个地方，这个麦克风的地方。分享电子书呢，就2条线串在一起，这样子。那学生讲话的声音还是由原本的这一个电脑的喇叭出来。那我们等一下就要跟大家分享说怎么做这样的设定。首先呢，我们先将这个 USB 的音效卡接到你的电脑。然后我们等一下要进去这个电脑的音效管理员去做设定，将你的这个滑鼠弄到这个右下角有一个喇叭的地方，滑鼠右键，打开音效管理员，系统设定。这时候你看到这个播放，这边有个播放，好，你会看到哦，如果我把这个音效卡拔掉，它就消失了，接上去它又多出一个。这个 USB 的喇叭，你注意看这个 USB 就是这一支，那你要设定成那个预设，好，你就设定成预设，这边写预设。那原本的这个内建的这个喇叭，你要打开来，你要设定成通讯，电脑内建的这个喇叭设定成通讯。然后 USB 的这个喇叭成为预设。等一下呢，小朋友的声音就要从通讯就是笔记电脑的这个内建的喇叭出来。好，然后呢，我等一下这个预设这边我就要对连一条线，这样子连在一起。好，这样子，这样看得懂哈？好，然后我们再打开这个 Google Meet。然后跟大家报告是说，请你用的是 Google 的浏览器 ，Chrome 浏览器，你用 Firefox 可能不太行。好，我们打开来，这边有一个发起，然后这边要注意看哦，这边要不能按错哦。这个麦克风的地方要选 USB 就是这一个，然后喇叭的地方要选通讯的。通讯就是内建的，因为我刚才已经设定成通讯，通讯是内建的。好，因为我们刚刚已经设定笔记电脑的喇叭是通讯，所以要用这个。所以这时候小朋友发出的声音就是这样，你看，小朋友的声音就是这个，还是从原本的这个喇叭出来。好，然后等一下我们的电子书的声音就要从这边灌进去了。那我们就是播一个，我先邀请我自己做一个实验给你看。好，这是我加入哦，加入了。好，然后呢，我实际播一个 YouTube 影片。
This is a USB line connect. This is 有没有声音出来了？有没有？嗨，这里我的手机出现的是这个 YouTube 的声音 ，YouTube 就是我的电子书。This is iPhone. This is Enter Mini. Enter Mini luxury with iPhone. Come on. 我现在要分享是老师的声音。老师的声音，我们就用这个3.5mm的麦克风，把这个接把它拔掉。Hello， 有没有听到？嗨 ，Hello， 这样就可以搞定了。那有没有人说我讲话的麦克风的声音跟电子书的声音混音？可以的。我这里介绍一个产品，这个就是一个用类比的方式去做混音的，这叫做一个以前这个人设计的时候是要做那个安卓打电动玩具，将电动玩具的声音跟讲话声音一起送出去。那我把它应用到这个上面去。好，这个东西就是它这边有个头，你看到这边有个这个地方，这地方就是接你的这条线，这条线就是将它的输出分别成了一个是耳机跟麦克风，然后呢，这个洞呢就接你的耳麦，这个是耳麦，这是3.5mm 这个4环的，就是你标准的耳麦、耳机跟麦克风这一种。那这时候你的讲师就可以将你的这个带起来，这样子。然后呢，这地方有没有成为2个？一个就是麦克风跟耳机一样的，就接到这边。麦克风就接麦克风，耳机就接耳机，接起来。然后呢，它这边有个控制，要么这边有个控制声音，就是它有个比例，声音你可以让你的电子书声音变大，电子书声音变小，你可以做一个切换。这边也做一个混音的一个动作。那坦白说这个效果我觉得还好啦，没有办法跟真正的数位方式来处理好，但是它就是一个简单的方案，就是你可以这样切换简单的混音效果不会太好，但是可以接受了来，我们来实际示范给你看，这边的设定都跟刚刚一模一样。那我们来看看它这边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们现在播一个电子书来测试一下，有音乐嘛，对不对？好，那我们可以混音 ，Hello， 把声音变小，嗨，好，变大声，嗨，我现在是老师的声音，电子书的声音。Connect to the iPad, iPhone by wire. 老师的声音，电子书的声音。Connect iPhone like that. 这样就可以用个比例去做一个切换，就是用这边个切换这样子，那就会就是说可以让你的老师的声音跟你的电子书的声音可以一起混音下来。你如果觉得说不想要这个东西，那你就用线直接这样插拔也可以就是少了这一个设备这样子。反正这个设备就是可以让你的电子书的声音跟你的麦克风声音做一个混音，这么一个开关可以混音这样子，变大变的是电子书声音最大，电子书声音变小这个一个比例。但是这比例也只是个参考啦。反正一个方向就是往这边走，就是电子书声音变大；往这边走就是电子书声音变小。那你可以调一个比例这样子。那这个耳机它实际上是真的有声音它听得到真的是听得到，你讲话也是听得到这样子。所以就是老师戴耳机讲话，跟你的电子书声音一起混音。